马斯克拍出来，马斯这一个，然后我们用的拿这个板夹进去，这边是用这个板夹进去，然后装这个膜的时候，这一边封口膜是这个方向装的，这样装，然后在这里放进去。这位置是夹在这个中间，然后再从这个穿进去，穿到这个位置的时候，中间有一个铁柱，这个膜一定要放到上面，放到上面。这边是一样，这里有一个铁柱，一定要放在上面，上面像这样。好，然后再拉过来，然后再装这个。这个的话就是把这个起来，这个也是都拿出来。然后再先装这一个进去，装之后呢，这个封口膜，看这个，把它夹在这个凹槽里面夹进去，然后再用另一边这一条铁柱的，就这样卡进去，卡进去就可以了。然后再装，分别装那个，先装一个垫片，再装弹簧，再装这个夹子，反过来这一个。这边是一样，先装垫片，再装这个弹簧，再夹这个夹子。好，然后检查一下，这里一定要放到这个位置，这里是放在中间，然后这里是放到铁柱上面，这边也是，然后这里先这样，注意，然后先这样的话就安装完成了，就这样。